翱翔天空，一直是人类的梦想。今天，一个智能的时代来临，无人机正以全新的视角来俯瞰这个世界，并成为公共服务和公共安全工作的得力助手。让天空因我们更精彩。深圳市九星智能航空科技有限公司。九星智能是一家专业从事无人机行业应用、核心技术研发、集成制造、销售为一体的高科技企业。九星智能技术团队自2006年至今，始终坚持不懈地为公安、武警、消防、国土、电力等用户进行电动无人机、多旋翼无人机的产品引进、技术研发以及实际应用推广工作，属于国内电动无人机项目最早期的参与者。2014年6月，通过改制、扩展重组，九星智能航空科技在深圳市坪山新区更名重新注册成立，现公司注册资金1亿人民币，拥有2万多平方米的产业园区，国内最先进的模具、注塑、喷涂、装配等生产设备及环境实验室。技术是发展的原动力。九星智能有别于传统航模无人机集成企业，九星智能无人机核心技术完全自主研发。九星智能无人机源于电动载人机技术，并汇集了国防科大、西工大、南航等院校一批博士、硕士组成的技术研发团队，聘请了国内相关院校、研究所的多名专家、院士为公司常年技术顾问，实施产学研深度合作，进行无人机飞控、智能地面站、长航时、光电载荷等核心技术研究。近10年的技术研究，获得发明、实用新型等70余项专利，形成了公司核心竞争力。九星智能无人机系统运用无人自主飞行控制技术、图像自动跟踪识别技术、远距离无线音视频传输技术、复合材料物联网等技术，实现主机、任务载荷、飞控系统自动跟踪定向天线、手持地面站、厢式地面站完美融合，形成了长航时无人机电动系统、高清数字图传、自动识别跟踪、飞行安全系统、便携应用方面等核心技术优势。九星智能无人机实现了高可靠自主智能飞行，10公里高清视频实时无线传输，超长滞空时间，能满足在复杂的作业环境中进行长时间侦察、远距离拍摄、跟踪监视等作业功能要求。依托先进的智能无人机系统，九星智能先后设计了军用无人机解决方案、公安安保无人机解决方案、无人机测绘解决方案，其研发的4旋翼无人机 F4系列、6旋翼无人机 F6系列、4轴8旋翼无人机 F8系列，广泛运用于军事、公安安保、消防和民用行业。同时，九星智能国内首创空中细流地面供电多旋翼飞行器系统，通过细流电缆连接空中多旋翼飞行器与地面供电系统，可实现全天续航。技术赢得市场赞誉。2015年5月20日，中央军委委员、总装备部部长张又侠上将，副部长王力主讲，亲临2015国际警用装备展九星智能展位，给予了高度好评和指导。中科院院士、国防科大博士生导师于启峰教授，总装航空局考察组，公安部3所无人机行业应用考察组，总装装甲兵装备技术研究所考察组，中国兵器工业计算所、中国地震局物理研究所等先后莅临九星智能调研。目前，
九星智能已被列为军方某部武器装备的备选供应商。2014年，在南京举行的青奥会上，九星智能无人机作为大会安保新型装备，得到了实战演练用户单位的一致好评。同时，作为中国无人机产业技术创新联盟的倡议者，九星智能正在积极参与起草和制定无人机产业技术创新联盟标准。2015年6月11日，著名的位置与空间领域商业研究机构泰博智库在 WGDC 2015无人机分论坛发布中国民用无人机企业 TOP50，通过成长潜力、企业规模、创新能力多方综合分析，九星智能荣登中国第4大无人机科技企业。未来，九星智能将坚持以多旋翼无人机行业应用新技术、新产品为研制主线的发展战略，继续致力于推动无人机技术创新与培育其市场应用，努力把自己打造一个持续创新、高效务实、受人尊敬的引领无人机全面应用的全球性高科技企业。无人机系统解决方案领导者，深圳市九星智能航空科技有限公司。